次呢，其实要跟大家介绍非常多我们 LG 全新的智慧生活家电。跟台北市政府那个发言人黄大伟是一模一样，其实，但是本人略帅一些。好 ，OK， 好，来，那今天不帮市政府发言让帮省长发言让大家能够节省，怎么样来当最有利的一个省长。那我们再把它抢回去，看能不能抢得回去哦。可以两只手拿，如果觉得不太稳的话，现在也才两只手拿哦，开始认真了。好，来乒乓球吸得这么牢，还要两只手拿一下。LG 把它吸过去了，要玩就玩更大的，来，我们现在现场也是一样，请一位消费者我们上来体验一下吸对开冰箱好不好？我们来完成这个不可能的任务。来见证这个不是吸盘它这个真的是完全靠真空性，也没有粘胶，来手放，它会滑下去的是完全没有粘胶的证明说我们没有作弊。好，那现在我们把它启动然后要开到最强的模式。好，我们先做好。真的很重，打不动对。OK， 妈妈，来，拿，往后，我们先不推，再来看一下，再往后推，再往后拉，好。吸得牢牢的，有没有？大家可以看到，这真的是见证器。有看到。我们的吸尘器自动的就会跟上。它会跟着我走。当你离开它超过40公分的时候，它就会再跟上你。而且转弯的时候，它也会跟着你，跟着你再做一个回转的动作。有没有？它会跟上来。我会用左手拿吸尘器，我看我左手真的很不灵活，但是它，你看它也是真的会慢慢的跟着我。它真的会转弯，它真的会转弯。所以妈妈有专利的这一个系统，系统设计，它是一个胶条，胶条的一个设计，待会大家都可以来体验看看。那这一个胶条的设计，就可以把你的头发给撑开来，撑开来之后往中间集中，最后就像吸拉面一样，把你的头发通通吸进去，就不会在上面做一个残留的动作。OK。我们现在已经撒了一些头发帮我们都是这样子因为我们的把手真的是很好握那它有一个小小的一个扣，类似像扣环的东西食指扣着，你就能很轻松的操作我们的这一个把手，而且你在前进清洁的时候，你随时还能够它的刷头可以做180度的旋转，左右旋转你不管是哪一个细缝任何角落直接就可以推动它去做一个简单的一个操作。OK， 那我们人先在示范的过程中，各位有没有发现，我们前端有一个 LED 灯，有没有？这边我稍微拿起来让大家看一下。没关系，LED 灯水的地方，觉得这一个吸风刷吸不干净的话，吸不干净，还可以把这个毛刷给弄出来，有没有？再做一个深入吸缝更彻底的一个清洁，增加它的清洁力。整个清洁完毕之后，对，刷头是内建的，再把它收回来就好了，非常的轻松愉快。你也不用担心说我的刷头会不见。除非你整只吸尘器不见了要不然你刷头永远都会在这个就是我们一个贴心的设计小朋友、老公，他永远都找不到他的东西在哪里，然后就开着冰箱门在那边发呆，然后就被妈妈骂，对不对？你说在干嘛？开冰箱门开那么久其实我们把最常打的是经过一个小整理，整理到我们中门，
哦，这最常用的空间那边就好了。 LG door-in-door refrigerator. 有没有省去你在那边翻找？对，把这饮料摆到地上，然后开门，然后再放，多了很多动作，背着小 baby 怎么样在那边蹲，真的太累了。但我们有这个便利门中门设计，妈妈其实用手肘就可以去把门中门给打开，而且很灵敏啊，一下就打开了。对，当然我们今年的这个先进过滤系统也升级了哦，它是光触媒的哦，所以妈妈们也不用再去更换滤网了哦，它终身保用。好，各位可以看到，一般冰箱的滤网顶多可能就一层除臭滤网、活性炭而已，对不对？我们不止这样哦，有前置滤网，那活性炭这个滤网有2层哦，酸性的、碱性的臭味都可以滤除得掉。哦，那最后一个不织布的滤网，再通过这个压缩机，简单的来讲，就是简单哦，构造简单。以往的这种压缩机都是往复式的压缩机，它有曲轴连杆、复杂构造，但是 LG 只有剩下活塞哦，直接一个活塞就可以驱动这一个整个智能系统哦，所以减少了零件，当然也减少什么故障哦跟噪音，减少了故障跟噪音，那实际表现出来的一个节能效果会更好哦，有效的利用你每一度的电哦，达到更好的一个冷冻冷藏的一个效率，哦，让我们食物保鲜的更好，哦，或者可以看到我们这是一个蜂窝状的组织啊，哦，当你蔬菜水果买回去水分比较充足的时候，它会帮你保留住这个水分，锁水。所以我们现在要倒上有颜色，让大家看得清楚。但是我要请大家，我们需要留一点点空间，因为待会儿我们真的要把这个葡萄汁洒下来，所以可能会不小心溅到大家，所以要小心一点哦。本来是锁水啦，它为了让那个更明显些，所以我们用到有颜色的这那我个们请葡萄汁。这位小姐，我们待会儿这样子洒，好不好？这个葡萄汁一下。好，那它其实已经被锁。果冻有没有？来，把它转过来，看它会不会滴下来。各位可以看到下面是白色的布，有没有？它都不会滴下来。哎，稍微晃一晃，要晃到这么大力，你看，大家都要。好了。说，其实我们就是简单的透过表面张力这样的一个原理，把这个水分给锁住哈。以往旧式的洗衣机哈是有皮带的，好，各位有没有一个经验？你们旧式的洗衣机在洗的时候，衣服放太多不平均，就会开始怎样？扣咯扣咯扣咯撞来撞去，有没有？哦，这个就是旧式洗衣机的一个缺点。那我们舍弃了这个皮带的设计，直接把它装设在头槽底下，这个就是直驱哦，直接驱动哦，就不再透过间接的那个皮带传输了哦。所以它消费者上来跟我们体验一下，其实只要做一个小动作就好。好，这题真的太简单了。现在放给各位我们看同步，如果后面的朋友看不到的话，哎转哦，直接转头槽转一下。哦，因为我怕后方的消费者不晓得哦，我们等一下大家也可以自己来体验一下，就像是这样转头。它可以这样。已经不只是要求洗干净而已哦，而且要更快、更省水哦，更快、更省水。怎么样来做到这一点？好，各位可以看到，所谓的 wash 哦，就是你在洗衣服的过程中，我们会有所谓的洗剂水循环，好，把这些浓度比较高的洗剂水哈往内喷洒，增加它这个洗剂的一个穿透力，哦，有效的。你甚至能够更有效的节省你的洗衣粉的用量，因为你的洗衣粉都会100%的溶解。哦，再来，在你洗清衣物的过程中，有上面喷洒是干净的水，就很像我们洗澡用莲蓬头做淋浴的方式，有没有？你用莲蓬头做淋浴的时候，是不是会更省水？比你泡浴缸还要更省水。哦，所以洗衣的时候，哦，用这一个。我们2道的这个洗剂水哦，那在洗漆的时候用这个喷洒，像莲蓬头一样喷洒清水的方式来做一个洗漆的动作。经由这样，各位会更加节省洗衣服。然后搓洗。好，然后妈妈仔细回想一下，那这样搓，就只有这样子吗？只有这一步吗？
捏。会捏，会先拍吗？拍不会啊。OK， 所以各位想一想哦，我们会刷，那你觉得这样子有几种动作？大概3种而已，对不对？所以我们有6种，有没有比妈妈还厉害？我觉得没有到。对，没有热哈。所以其实这个温水，其实它的温度应该没有蒸汽这么高嘛。对，因为讲师没有练过铁砂掌对啊，因为讲师是用手下去，不是机器。对哈，其实这边要告诉各位的，其实你不要用那么多洗粉，你只需要提高一点点的温度，就可以得到很强的洗净力哈。这个实验目的在这边，所以当然很少，我就用少的洗衣粉哦，这个连1/4汤匙都没有，这个一点点，就一点点就好了哈，其实就是一点点就好了哈，然后再把它搅一搅，我们稍微搅一搅。其实，在搅的过程中，各位就可以发现哦，其实温水真的稍微搅动几下，洗衣粉就完全融化了哦。但是我们冷水的哦，大概也可以再这样子拍。对哈，冷水的几乎哈都是很难以融化。来，再来要实验这个洗净能力嘛哈，来我们把它同样的一件衣服哦，长袖的我们2个袖子。妈妈看到这个葡萄汁会不会害怕？哦，其实喝果汁很好啦，但是小朋友如果不小心的话，给你果汁倒个满身上怎么洗很麻烦，很麻烦。一人一个袖子，那我们袖子也稍微卷起来一点。对。那欢迎大家可以往前呢，我们可以近距离的一起来捕捉一下，因为这个可能6、5、4、3、2、1。好，来，请拿起来。拿起来哈，来。讲师只有1只手哦，各位可以看看。我们把这个翻过来，让我们的爸爸妈妈有没有差那么多？家里洗衣机在洗的时候，会去看自己家里洗衣机在洗是什么样子，对不对？这边就是带这一小段影片给各位看。LG 就是用这样子很强大的一个离心力在帮你洗衣服，它会产生这个6道瀑布，强力的拍打、穿透，带出你衣服里面更深层的脏污。这个模拟的动作各位如果被包在这个衣服里面，根本你也洗不干净，而且晒衣服的时候非常难过嘛那有些爸爸们应该有这个经验了自己的贴身衣物那个内裤越洗越薄，对不对？变成跟纸内裤一样，最后破掉。为什么会这样子？就是因为这个有过度的摩擦嘛，过度的摩擦，而且又洗不干净。那也做淋浴嘛，跟洗澡一样做淋浴的方式来省水当你启动我们这个洗清喷射水流的时候，就可以让我们的衣服做淋浴的方式来清洁，不要泡浴缸其实像以往这种泡浴缸的方式清洁的效果并不是很好。各位想一想那我们回到这个PowerPoint其他厂牌更多动作，因为我们除了回转还在转以外，还有整个桶转。整个桶子都在转的这个洗衣方式当然我们的清洁能力我们的洗衣动作就会比其他厂牌更多出1倍以上这个它会依照你的洗衣服设定的这个程式，它会自由去搭配。我们的洗衣机非常的聪明非常聪明，拍搓摇龙鳞剪一样有6种动作比妈妈手洗更专业。好，现在这个区域有没有？它自动就会帮你开启这个所谓手机的这个 APP。小姐。